总统赖清德出访南太平洋，昨下晡访团到帛琉，由帛琉的国务部长艾古斯欢迎。赖总统也参帛琉的总统惠素人举办双边论坛，而且伫咧帛琉的国会发表演说。 总统赖清德出国访问，伫昨下晡到最后一站帛琉，由帛琉国务部长艾古斯伫机场接机，现场安排欢迎仪式。台湾差不多50个侨胞朋友也到机场，也欢迎标语热情迎接赖清德。落飞机了后，赖总统先去帛琉总统府甲惠素人总统进行双边会谈，佮伫帛琉国会发表演讲。台湾和帛琉都是对抗威权主义扩充 重要的民主堡垒，我们也在气候变迁、教育或产业、观光等领域分享彼此的经验。总统表示，台湾要打造智慧永续新台湾，帛琉也为国会的数位化开始，带动国家的数位转型。接下来，台湾会与帛琉携手合作，改善国会的影音设备、治安防护，并且建设电子化投票系统。 提升国会议事的效能，也让公民更方便参与，让帛琉的民主政治持续深化。帛琉总统惠素人伫致辞的时阵，是感谢台湾伫疫情期间提供的协助。I think we are here today and we celebrate the success that our countries were able to achieve in limiting suffering to our people and getting through COVID. We are truly blessed for the friendship, the equipment, the technical expertise, and all that Taiwan was able to help us get through COVID. 惠素人伫赖总统来进行接受媒体访问的时阵表示，中国爱了解，应该尊重帛琉主权甲帛琉选择朋友的决定，要做帛琉的友伴，应该用强逼的方式。 赖总统离开的时阵，特别甲惠素人的爸爸握手致意。总统也是会甲惠素人到阵去马拉卡港参加代表海上救援研发操演。今年3月才落水的各族婚姻男特别去帛琉参加这摆操演。记者综合报道。